我呢给大家讲讲这个前苏联，我这一边吃西瓜一边给大家讲前苏联这个几个，一个是他的土改，一个是他的大跃进，一个是他的劳改营，像这几个话题可以串在一起讲。先讲这个俄罗斯，就讲这个苏联的这个前身是俄罗斯。实际上俄罗斯在这个1917年十月革命以前，实际上是非常非常落后的。他的那个他没有，基本没有工业，他完全就是那个农奴制。在那个1840几年、3几年、4几年、5几年、6几年，就是那个 Nicholas First， 就是那个沙皇的那个他的祖上，就是特别缺德，就是这个搞专制，然后压制老百姓，这个接受什么，连铁路也不让盖，所有的这个工业设备也不许引进，就是闭关自守，因为他想控制他的老百姓。所以那个时候俄罗斯的农奴实际上是非常惨的，他就跟那个黑奴，就是当时后来到美洲那黑奴那种待遇差不多，就是主人可以把底下的农奴随便可以买卖，就是比如说一家农奴在他家小手里面干活，他就随便可以把这家庭拆散，说把这女儿和儿子什么就卖给别人，就卖了，随便就可以，就是跟牲口一样，甚至是可以拿这个农奴卖去换来一两条什么好的这个猎狗，或者换点什么东西，就是完全是钱一样，就是完全是一种 property， 而不是一个人。结果经常就出现那种非常悲惨的故事，甚至有的是那老农奴在这个主人家工作了一生，只要人已经快不行了，最后还是当牲口一样使，最后就自己就吊死在主人家，就这样一个恶劣的制度。这就是当时沙皇的那个统治下的那种剥削，那种悲惨。所以实际上是这个沙皇的后代，就是最后 Nicholas II， 他那个应该不是那个 Nicholas First 的儿子吧，我记不清楚了。 anyway，被这个布尔什维枪毙，实际上我并不太同情他，因为他后来也是干了很多缺德事儿。所以这个苏联是非常非常落后的，就是俄罗斯是前俄罗斯是非常非常非常落后。他的这种落后呢，使得这个十月革命呢，这个发生呢，其实也并不是因为这个当时的其他原因，就是因为这个沙皇，就是我以前提过，一个是这个自己就参加一战，然后本来这国家就已经很 depressed， 参加一战，然后参加这个打日本，参加一战，然后造成那个本来经济就已经到了崩溃的边缘，他自己还认为他是很牛逼，结果呢是这个一下就自己就垮了，他垮了以后，然后这个是布尔什维克乘虚而入，所以苏联就这么来的。来了以后呢，实际上苏联的这个生产力还是非常非常低，就是1917年、18年以后，它的农业生产力，它因为它主要还是一个农业国，农业生产力非常低，低到这个它的农民的这个每人的生产力可能跟同一个时代的美国的农民可能就是1/6到1/8，你就可想它这个农业生产的那个效率有多低，可能跟中国和美国比也差不多。所以因为农业生产力越低，就说明就会带来什么效果，就是这人口的分布，就是农业人口占大多数。你像美国现在的农业人口只占1%、2%，生产的这个而且是世界第一大什么什么小麦出口国，什么第一大玉米出口国，就因为它生产效率超高。而那个当时那个俄罗斯那种农业生产效率超低，就使它的人口结构基本80%、90%都是农业人口，然后城市人口很少。斯大林上来以后，马上那个谁，这个列宁呢，不是斯大林上来，就是布尔什维克成功以后，这个，所以这个布尔什维克上台以后，实际上是1917年、1918年，然后是列宁上台，列宁实际上是真正的老大，当时斯大林还不是一个主要，实际上真正的布尔什维克的老大老二不是列宁斯大林，是列宁和那个 Trotsky， 特罗斯基，特罗斯基是犹太人，列宁好像不是。然后呢，这两个人是真正的，因为 Trotsky 还是一个很能干的一个战将，实际上在这个和白军打仗的时候，1918、1920、21那时候跟那个他的内战嘛，就是等于那白军是由那个西方就是英法什么支持的白军和这个苏联的红军互相打。那时候 Trotsky 好像是做了很多，有很多战功的。Anyway， 实际
所以列宁呢在这个1917-18年以后到1924年他死，实际上列宁呢是一直是真正的掌权。所以刚开始呢列宁也很血腥的，就是把这个，首先他就说农民我们要开始征粮，他就是先，首先就是因为苏联是个农业国嘛，他首先就说我们既然布尔什维克成功了，我们下一个马上一个目标就是怎么样这个进入共产主义。他第一步呢就是要征粮，把这个当时农民的粮食给征上来，结果农民也不愿意给，所以他就开始抓，开始打，开始杀。但是呢很快呢农业的那个产量就下降得很厉害，下降很厉害以后，列宁呢这时候呢，实际上列宁要晚点死可能苏联还好一点，列宁就是马上脑筋一动，他说这样不行，我们必须出一个所谓的 New Economic Policy， 就是新经济政策。这新政策就是使苏联呢有小农经商的这个小农自由经济的一小部分存在。结果这小部分自由经济实际上是很厉害的，最后就是有一个数据，就是说当时的自留地，就是农民的自留地，当时只占了所有土地可耕土地的3%还是4%，结果生产出的粮食的价值是占所总价值的50%，你就可想这个自留地就是对他这个农业多么有带来多大好处。而那个这个呢是，所以经济有一些就是首先是在列宁期间先是沉底，然后又复苏了。这但是这个时候呢，列宁在1923年上已经快不行了。列宁实际上大家知道，他首先是得了梅毒，就是在那个西方的时候可能是瞎折腾得了梅毒。其次呢，列宁有这个很严重的这个高血压和高血脂，所以他在23年好像就出现了那个中风，然后就是那个比较那个，就是说思维能力什么就大大下降，说话行动能力都下降。这个时候呢，就开始出现了列宁后边就出现了 power struggle， 就出现各种那种权力争斗的两方，一方就是斯大林。斯大林呢是他好像是当时的组织部长，所以这个家伙他就说他先搞的是苏联组织，他把组织人抓住了。那边是特洛斯基，而特洛斯基呢又比较狂妄，因为他自己本身就是列宁的这个二大功臣之一，其次这个人又有很多战绩。所以他根本没有把斯大林当回事儿，让斯大林最后把他给算计了，大家也知道。所以呢到1923年列宁就开始慢慢就已经开始失去了他真正的领导的职位，然后他在1924年又是一次中风，就这个脑血栓，然后最后一次最重的脑血栓就死了。实际上列宁的太太，列宁的妻子实际上好像还是一个比较开明的人，我的印象中。然后后来他那个对那个斯大林的很多政策也不满意，但是也没办法，他已经失去了任何的那个能力影响了。先回到这边，斯大林呢很快呢，等列宁死了以后，斯大林就把托洛斯基就 power struggle 就给赶跑了嘛。赶跑以后，后来不是跑托洛斯基跑了，然后他就什么就是什么所有的苏联的坏事反正全归他，这就是回到大家看的那个小说，就那个George Orwell 里面的那个 Animal Farm 里面的那个 Napoleon 是斯大林，那跑的那个叫什么来着，那跑的那头猪就是实际上就是托洛斯基，什么事全是他干，坏事都是他干的。所以回到这边呢，就是斯大林马上就开始 reverse， 就是把列宁的那个 NEP reverse， 就这个什么什么小农经济什么全收回来，收回来以后他就开始搞什么呢，就开始搞这个征粮呢。这个家伙就是怎么征呢，他就是他定征粮的价钱，他征粮价钱比市场价钱要低20%，就是原来市场比如说100块钱一斤，他给变成说我80块钱一斤征，这样一弄的话呢，马上这农民就没有这个没有动力了，没有动力就是说这个我干嘛让你就这粮征走，所以这农民就开始生产力也下降，然后又拒绝征粮，所以这是第一个 wave， 就是第一轮这个出现的问题。那出现问题以后呢，按理说你作为斯大林，你应该想想我这不对啊，我这种超低价钱去征粮，我应该这大家这么大的抵触，我应该是说把它调整一下，把价钱调整一下，刺激大家去生产粮食，因为粮食生产量下降。哎不，他倒过来，他说你要既然我跟你说来软的不行，咱们就来硬的，就啪啪啪就把兵就派到枪下去强行征粮，然后你不给我就把你抓起来。
结果呢，这是就这么就开始折腾起来了。这就是24年、25年、26年，就是越来越厉害，越来越厉害。结果呢，很多的这种叫 Kulak 就是当时的富农，因为实际上苏联没有太多的怎么说，没有太多那种超级的大农庄主，都是小农经济。这小农经济就是有家里有那么几十亩地、几亩地够自己吃的，还挺富裕的，也就够了。所以都是一种很小的这种农庄。结果他就把这些人呢，就整个呢，就抓起来了。抓起来，他那几年，他抓了1000到1200万，给送到劳改营去了。所以待会儿我再讲这劳改营的事儿。其实苏联的大饥荒不是在斯大林期间有，在这个列宁期间就有过一次。因为为什么列宁有这 NEP， 实际上就是他先出现了，他这个征粮以后出现了大饥荒，1921年就是有一次大饥荒。而这次大饥荒呢，当时列宁也被很惊讶，就说哎呦，就是我们这个政策有，这就为什么使他调整出现这个经济新 New Economic Policy 新经济政策。同时列宁甚至到国际上去呼吁能不能国际给我们一些援助，就因为我们现在出现大面饥荒。而斯大林呢，这次饥荒呢，就是30、31、32、33，就是1930几年这个上半年上这个世纪的上一半吧，他根本就 deny。 他第一呢，就是说他连 report 各种那种 internal 的 report 他都不看，就是根本就不存在。然后呢，他去参观过几个这个农场，然后呢，这个他底下的人都给他准备好，就是最惨的地方，也都是把期间的把这个饿死的人啦什么的都清理干净，然后他看一看，他说哎，这不挺好吗？所以到现在就是过了这么多年，这个就是这个出现这大饥荒，实际上斯大林没有一个文件上可以跟踪的，我待会儿后面再讲他这个。所以就是在这个。他把这些这个富农呢，就大面积的给就是大量的给送到劳改营，同时呢，这个强行征粮，结果呢就出现了这个，再加上这个这个农民呢本身就开始不种地了，就是我种的地全让给你们征，而且自己都吃不饱了，结果就出现这种大饥荒。饥荒到什么程度？就是我们1958年、59年、60年的那种状态。就是出现了，首先出现了呢是，吃这个所有的粮食吃光，然后吃树皮、吃树根、吃菜叶，然后因为动物呢，就是所有的家畜也都饿死了，饿死以后吃这些死的家畜，然后死家畜吃完了以后开始吃人，所以他们也吃人，结果很多人呢，就是这个饥饿的时候，很多人不是被饿死的，实际上是被吃这些腐烂的食物。或者是不能吃的东西，哦，还有鞋底儿、皮鞋，把它煮了也吃，就是吃这些不能吃的东西，最后食物中毒病死的很多人。所以就是在这个期间呢，这个最厉害的就是受灾最重的，大家想起来很荒唐，是实际上是苏联产粮最多的地方，就是乌克兰。乌克兰是大家可以看看，是在那个。高加索的北边一点点，然后那地方实际上是气候比较合适，因为两边一边是黑海，一边是卡斯比亚海，那边是地中海，三个海加上这个它这个位置，所以就是气候非常适于农业。结果乌克兰死人死的最惨，乌克兰好像死了，我记不清死多少，反正就是说乌克兰呢是这个当时就是大量的死人以后呢。这个，看我没点 notes 什么？哦，大概其呢？乌克兰呢是死了400到600万，然后呢，同时呢，就是乌克兰和其他地方吧，也不光是乌克兰了。然后呢，大概其呢，另外还有350万呢，给送到劳改营了。而从1930年到37年这个大饥荒的这一段时间，大概其苏联一共死了1400万人。实际上你从绝对数上来讲，还是没有这个咱们这大跃进死那么多，但是从相对数它实际上它并不少，因为苏联毕竟人比中国要少得多嘛，1400万人。这个所以就是说为什么会这个征粮会这么严重，就是因为斯大林要大叫什么多快好省进入共产主义，要大规模的工业化，
快速工业化，那么它大快速工业化它就需要有进出口的这个出口的能力，它靠什么出口？它就靠农业出口，当时好像还不是石油，就靠卖粮食，所以很多老百姓给饿死了，是因为他粮食征走了以后，他不但给城市人口去开工业吃，还卖到国外，结果就出现这种大规模的饥荒，几百万上千万人死掉。所以这个乌克兰的人，实际上乌克兰实际上过去应该是就说是俄罗斯的一部分，因为那个俄罗斯的那个种族，实际上那个 Russian 就是俄罗斯这个种族，它的起发源地实际上是在 Kiev， 就是基辅实际上是在乌克兰现在的首都，实际上乌克兰是过去是跟俄罗斯是一码事，但是后来它就分开了，就有点像这个像这个朝鲜高丽和这个大陆分开似的那种关系，就是以前是在一起，几百年前是一起，后来就分开。 anyway， 所以乌克兰人实际上是痛恨这个苏联的这个大饥荒这个流程过程啊，使他们对苏联非常痛恨。我原来在这个美国大学带研究生的时候，我有一个博士学生，这个是我跟我读博士的，他本身是在美国生美国长的，但是他的父母都是乌克兰人。我第一次跟他见面，他说我是我 Ukraine， 后来我就说 Ukraine 和这个俄罗斯和这个 Soviet Union 有什么区别？哦，他说我们 Ukraine 是绝对是跟他们是两码事，非常非常清楚。几次他更正我，他说 I'm Ukraine， 我是乌克兰人，我不是俄罗斯人，因为他们痛恨俄罗斯，痛恨苏联，痛恨那个斯大林。一战的不是二战的时候也是。二战的时候，这个希特勒把乌克兰很快就占了，占了以后呢，实际上乌克兰大部分人夹道欢迎纳粹，就是纳粹占到乌克兰以后，他们夹道欢迎，马上乌克兰马上希特勒就组织了几个乌克兰兵组成的这个纳粹的这个战斗士兵，而这些人是打这个苏联的红军，实际上比他们那个德国兵们一点不差，因为很猛，因为他们痛恨斯大林。但是呢，这个斯大林犯了一个大错，就是对乌克兰人并不好。他占了乌克兰以后，他就是这些都是斯拉夫人，都是劣等民族，照样该杀杀什么，就是那种烧杀抢劫就干坏事，结果把乌克兰人也得罪了。所以这就是他出于他自己的那种种族歧视，使乌克兰，不然的话乌克兰实际上是站在他那边的。所以回到这个大饥荒，30年到37年，就是等于是说征粮为了城市造成了把粮食的结构下降，把粮食的价钱下降，逼迫人去交粮，结果人家就种不出来，或者是不种了，就消极抵抗，结果就造成大量的人送到劳改营，然后把这个农庄呢，它同时就集体化了，就是把这些富农，就是 kulaks， 很多富农就给剥夺了，剥夺就赶跑了，赶跑这地方就全都给收成这个统一的这个机械化。统一机械化呢，可实际上斯大林当时并没有那么多的那个机械，就是机械化的那种农业机械，最后农庄变大了以后，他还得用这个牲口，用牛用马去耕种，实际上它的那个效益并没有提高，所以就是整个这个事儿就是一个这么一折腾。那么这折腾它目的是什么呢？实际上就是为了刺激它的大跃进计划，它第一个五年计划。它第一个五年计划，斯大林就一开始就怎么定的？就是我们的国家的工业生产值要乘个三，就是一年内它就要，当时第一个五年计划就是在好像不是一年，就在这五年内我要乘个三，就涨三倍。然后这个所以就是所有人就大锅多块好省去开发工业，结果造成这个征粮，造成这什么，就造成大饥荒。所以这东西像听起来看起来都非常像。还有一个就是说，在苏联这次大饥荒为什么死这么多人，死好几百万人，那个还有一个主要的问题呢，就是斯大林呢实施了一种叫做 passport system， 实际上就是跟中国的户口一样，就是在任何一个农村，你的农民在这里面生活的时候，你每人都要有一个 passport， 然后你在这个农村里你是不能离开这个地方的，你离开这个你这个你要拿护照，拿你的小拿这个户口本才这个户口本呢，到任何地方都要看你的户口本，然后你户口本如果你的户口不是本地的话，那你就他就不能让你过来。
就不让进，所以就把人呢彻底给固定在农村上，农村的不停的位置。结果这个当时这个乌克兰为什么死这么多人也是这个原因，他把乌克兰就是因为乌克兰当时有一些比较大的抵抗在征粮中，结果他就把所有的粮全给弄走，弄走以后呢，结果这户口制度使乌克兰的人想出来要饭都不行，因为他一出离开他这地方，马上就是别的地方，就是所有地方都给禁住，就是你不能来住也不能来什么。同时呢任何的车不许进乌克兰，所以斯大林就当时就是很绝的一种干的这种事儿，就是你不是跟我这个较劲儿吗，我要从你这拿粮食，你不给，那好，我就把粮食全给你抢走，然后我就饿死你们。所以是乌克兰死的是最多的，这个也以他的这个户口制度有关系。所以在整个这个大饥荒过程，这个土改过程中，因为他一边是在征粮，一边是在进行土改，一边就是出现饥荒。在这过程中呢，就像我刚才提到，很多人进入了劳改营。那我再掉过头来讲讲这苏联的这个劳改营制度。劳改营叫 Gulag， 而他这个富农叫 Kulag， 所以这两个词儿听着有点像，但实际上是两个概念。Kulag 是他的富农，就是他的比较富裕的那农民，是不是是斯大林主攻对象？而古拉格呢，是他的劳改营，是他的那个叫古拉格，好像有本书叫什么古拉格。这个古拉格实际上他刚开始是在乌拉尔山附近开的。乌拉尔山大家知道是南北向的一个山脉，这山脉并不是特别高，是等于这个山就等于把俄罗斯的这个境内呢就划成欧亚两边的交界，就是基本上以乌拉尔山为界。他原来是在乌拉尔山这边开了一些古拉格，然后很快呢他就是往西伯利亚这边去了。到西伯利亚一去以后就是开了，刚开始就开了一些主要就是去这个去采开煤矿，然后开铁矿，后来去开这个油矿，就是原子弹的那个核燃料的油矿、铜矿，然后是采木。他就是把这个劳改营呢开来以后呢，用来做生产目的，这就是说这个劳改营就是每一个就是一点点就开，刚开始开呢是完全是用来惩罚这个不同人的，就是你我也不是判你犯人，我就把你给判成一个劳改犯，给你送到那儿去，然后你就自生自灭到那儿去弄。所以就他们刚开始就给送到那些地方去开发，但是呢这种生活环境可以想象西伯利亚有多冷，所以很多人实际上就最后就死在那儿了。而这个开发的过程中呢，就是比如说开煤矿、开铁矿，哎，在这过程中，斯大林就发现了，这个东西不光是用来打压这个我不喜欢的人，实际上这是一个生产手段啊，因为这些人是奴隶啊，他没有任何的成本啊，反正死就死了，然后没有工资，也没有什么任何的劳动权利，我想怎么用他用死了就扔掉，不死的话就给我干，我这等于无本万利。所以他就开始把这个古拉格这个系统就慢慢扩大到就是西伯利亚几乎境内全是，一直到西伯利亚到什么地方呢，你地图上看就几乎到了阿拉斯加那一带都有古拉格，就是这么分开的。到斯大林这个古拉格，斯大林死以后，古拉格这个 system 这个劳改犯的 system 最后统计了一下，一共进去了多少人，一共进去了1800万，就是进去了1800万劳改犯。回来再讲这些劳改犯在里面的待遇。所以这些劳改犯呢，很多人呢就是等于是给送进去以后就是等于用火车用汽车什么送到那种无人地带，然后他们去开荒，比如说这有一个什么有个什么煤矿，那实际上这煤矿就是只是大概齐，然后就把他们送到深山野林里面那种极冷的地方，然后让他们自己什么都不带，他们甚至连工具都没有，自己用手拔树，用手搭这个临时这种住处，一点一点的，然后在那住下来，然后再开始弄点什么那种，就是铁锹了、铁镐，就没有任何机械化的东西，慢慢就在那开发东西。还有就是看伐木，所以就是很多人就死在那里了，因为他们的那个待遇比那个希特勒的那个什么那种集中营也强不了多少。然后呢，他分成几层，有管的人，有什么人，然后这些人呢，在里面，比如说给你判刑，什么劳改犯，给你判刑5年或者是10年，那按理说你这人干到5年10年了，你就应该被放出来了。结果到了5年10年的时候，到那个劳改，比如说10年到了这个期了以后，他又就随意的就再给你加10年，
就是没有什么，等于使这些人非常非常绝望。我记得袁腾飞讲过一个故事，就讲这个在苏联劳改犯里，就有他整你，有的人什么让你就是让你砌一堵墙，砌完了以后把它拆了，拆了以后再砌，也没有什么目的，就那么折腾你。但是实际上呢，这种呢是这种 sadistic 就这种虐待狂的这种对待，还不是他主要还是为了让你去生产价值，让你去挖煤，让你去伐木，让你去干什么挖矿。所以为什么就是本来人干完十年了不放出去又给加十年，因为什么，他还是需要他的人力啊，因为这种劳改犯是对他来讲产生价值的。所以就是劳改犯就越来越多，最后斯大林就说要有数量，就是每多少人送劳改犯，结果这劳改犯你批大点事儿就给你送了，最后总是还是有尽头啊，因为毕竟很多人没犯错啊，没犯错他荒唐到什么程度，在街上抓，就是有的人在街上走在大街上，突然就是黑暗中闪出两个人，夸一五花大绑往车里一装，这家里根本不知道 what happened， 就不知道这个人怎么回事，然后实际上这个人什么进劳改营了，进劳改犯了，就是当劳改犯给送到几千里以外的那个劳改营里面去了，当奴隶去了，而这个人自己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当然还有这种各种告密，各种这种就是这个政治错误什么的，全是劳改犯，你偷东西什么可能全都是刑事犯、劳改、政治犯、言论字什么都可以给你一个成劳改犯的理由，所以他这个到最后把这些人都抓光了，他就是按人头抓，就是这城市里我今天要抓五千，结果五千我只现在把能有借口的抓了三千，那还有两千，那我就马路上去抓，就等于是绑票一样，把这个人就走到大马路上就给绑跑了。有的就家里就是说上午还在上班呢，然后下午回来说就少一人，说这人哪去了不知道，失踪了，最后就知道是劳改犯。所以这个劳改犯呢，就使很多人在劳改犯里一待就待几十年，待十年、二十年、三十年，就是从这个二几年就开始。你想想，这劳改犯的制度实际上真是到赫鲁晓夫的时候才撤掉。你想，这是五几年，斯大林五三年死，所以这几十年这么耗下来。劳改犯里边呢，有些人呢，最后呢也就离不开了，就有点像那个叫什么那个anyway， 就是他在那个监狱里住了，就是在这劳改营里生活那么多年，他最后他自己也离不开了，就等于是在那儿就是等于转正了，转正了以后还是在劳改营附近干别的事儿，然后还有结婚生孩子的，有的人呢就在劳改犯里面就结婚生孩子，或者也没结婚，就反正就生了孩子了，生了孩子人又回不来，人又不能回来，还是在那儿就等于是永远被判刑，就定在那地方，定在那种没有人烟的地方，结果这些孩子慢慢长大了怎么办？怎么给他送走？就把孩子强行就从父母的手里就给夺走，就给送回到这个大城市里，送到什么什么这个列宁格勒、莫斯科或者什么地方，就你放到这个城市里了。结果这些小孩，你想从小是在劳改犯里长大、劳改营里长大的，又没有受到父母的这正式的教育，结果这些人就全变成了无业游民，变成了非常。非常那个危险的那种犯罪分子，所以苏联实际上在这个倒台以后，实际上苏联有很多这种就是那种杀人不眨眼的那种恶人，就是那种罪犯，实际上就很多人你查一查他的身世，很多都是以这些人有关系，就是以这个劳改营里调出来的人的后代有关系。这个不过就是他们本身上到我八几年九几年已经不是那种年轻人了，但是他们的后代和以他们相关的后代，而在他们年轻的时候，刚刚就是五几年六几年的时候，他们在苏联的城市里面犯罪率也是很高的，所以这个劳改营在他们这种虐待里非常非常的怎么说呀、啊？就是这种冷血呀、啊。举个例子来说，比如说他从莫斯科，他要一列车的这个劳改犯要送到这个。送到西伯利亚，这一列车就装了一两千人，就跟那集中营装犹太人一样，就是那种铁皮车或者那种木皮车，就是什么都没有，那种运猪运狗的那种车，夸夸往里一塞，然后就把这车就开走了，就开几千个嘛，那一走就二十天呀、啊。结果有的时候就出现什么荒唐的情况，就是这一车人一千多人，突然开到这个西伯利亚的某一个中转站前面呢，出现什么问题？出现问题，这车呢就停在那儿了，停在那儿以后呢，这人又不能出来，就在车里面待着闷着，然后定时就给往里扔点吃的，就跟畜生一样。结果这个
办事儿的这个苏联的这些官员呢，就把这事儿给忘了。你就想他们有多么多么冷血，就把这事儿就忘了。结果就让这些人也没有人说是问到底我们下边怎么去哪儿，也没人知道。那好吧，那就在这车站停着吧。这一车皮的人上几一两千人，就在那种白天烈日下停着，晚上什么的。那结果大家可以想象什么疾病死亡，最后可以在这一个车站里就这么在车皮里待，可以待几个星期，最后基本就是就死了三分之二还是死了多少，就没几个人活出来。然后呢，有的时候在运的过程中也是，运的过程中呢，就是说死一个人呢，就是车还没就车也继续往前行，就是那从这车上就把那门一开，啪扔下一尸体，啪扔一个尸体，就是这种对劳改犯的这种虐待，就是这个整个这个政权对劳改犯这种虐待，就是如此的这种残暴啊，实际上不比希特勒对犹太人差。所以在这个整个这个劳改系统里面，就无数多的人这个就是这样就惨死在里边，最后死都不知道是死在哪儿，也不知道人名，也不知道什么，因为他的家里人都跟他完全隔离了。所以这就是这个苏联的这种劳改系统。这个再加一些有意思的东西，斯大林的肃反呢，实际上是1937年、38年，实际上这个大饥荒是在肃反的之前不久发生的，就是30年到37年，这就是土改饥荒，这些事情都是在这时候。然后38年就是那个肃反，实际上肃反斯大林这个后来这些历史上就考究了很长时间，就是是不是有个阴谋，斯大林就是通过肃反想怎么达到什么目的。实际上后来就是发现呢，经过大量考证就发现，斯大林想搞肃反完全是一种随机的事情，就是他并没有一个预先有个计划，我要整死多少人，我要干掉多少人，我什么你们搞阴谋我搞阳谋，实际上不是，他就是一种对这种生命的漠视，然后呢对自己的这种非常的一种不自信。因为斯大林大家可能知道，斯大林个儿很矮，斯大林是5尺4，5尺4大概其实超八，比我看我超八，超八超二十分钟，1米55，你就想他多矮，他1米6都不到，1米5几的个儿，然后呢满脸大麻子，然后呢这个手呢有一个手呢还有残废，他有一个手不是一个手，他一个脚是残废，有点像那个威廉二世一样，结果有一脚残废，他走路呢就是还一瘸一瘸的，所以他那个鞋上还垫个底儿。说话呢，斯大林说话是那个娘声气很重，就说话很尖，娘娘娘，就是那种说话的那种，所以很少听到他讲话。斯大林而且口音极重，因为他并不是俄罗斯人，他是Georgian 是格鲁乔治亚，实际上 Georgian 就是在那个就是高加索一带嘛，就是乌克兰下面就是 Georgia 下面就是 Armenia、Azerbaijan 这几个这个高加索的这个什么高加索那一带上也是就是气候非常舒服嘛，这边是那个 Sochi 就是那个冬运会好像也在那一带，这边是卡斯比亚 Sea 就是北边是不是东边是卡斯比亚 Sea。Caspian Sea， 我不知道这 Caspian 中文怎么说，那边就是黑海 Black Sea， 所以他是在那儿长大的，他根本不懂俄罗斯人，不懂 Russian， 他根本不会说俄语，所以他的俄语呢是经常犯语言错误，就是语法错误，而且口音很重，说话呢又尖声尖气，所以他很少在公众场合下讲话，所以很少有人听到斯大林的公众场合下讲话，即使听到也很难听得懂。就是斯大林就这么一个人，个儿又矮，长得又是满脸麻子，所以他对自己有一种叫 inferiority complex， 就是这种自卑感极强，所以他这种自卑感呢，就使他对一切产生疑问，产生疑问。而且斯大林大家知道，从小是我以前也提过，父亲是虐待他，然后从小贫困，然后念书也没念好。然后那个一切都不得意，对吧？所以他这种缺乏很强的一种，就是非常缺乏自信。结果在肃反中呢，就是他这种缺乏自信产生了灾难，因为他对一切人都怀疑，对一切人都怀疑，对一切就是那种风吹草动他都多疑，
他都认为我这个这个人是对我有坏，所以就这就使他产生了一个所谓这个阴谋论是倒着用，并不是他有阴谋，而是他认为所有人都在有阴谋想整他，包括布哈林，包括什么什么其他的什么托洛斯基，在这以前就让他给干掉了，主要是后来不是针对布哈林嘛，还有好多其他的了。所以他这种缺乏自信造成了他的肃反的这个动机，而这个肃反的过程中也是一点一点发展开的，就像那个病毒散了，他在他自己，他越杀人呢，他就越自己不自信，越不自信就是看谁都不顺眼，看谁都是有可能是对他有威胁，所以这是肃反的这个问题。再回到这个斯大林的这个前面讲的这个叫什么这个大灾荒。大饥荒，整个大饥荒过程中，斯大林实际上自己，他就刚才我讲，他没有到农村去看，他也没有任何明确的指示，我们要怎么怎么样，他只是说我们要征粮，结果底下的人呢，就按照他的意思呢，就去干这种丧尽天良，就去抢粮食，去压低农民的这个价钱，然后去送劳改营，所有这些具体的实施，斯大林都没有明确的文章去法令去规定，这点和希特勒非常相近。希特勒杀死犹太人，到目前来讲，所有的历史考证看不到希特勒有任何一件文件，希特勒亲自签署说我们要杀犹太人，他从来没有这么说过，他只是说犹太人是我们的所有的这个德国的不幸的根源，而底下的人是按照他的意思去干的这种 final solution， 这种什么即使是 final solution 最后解决方案，这个希特勒都没有参与，同样俄罗斯死这么多人，出这么大灾难，斯大林本身你找不到直接的联系，所以你都可以调过来说这是斯大林被蒙蔽了，被底下的这些坏的领导人把他蒙蔽了，他本意是好的，要在他自己怎么样，对吧？你可以这么说，就跟希特勒似的，你可以说杀死那么多犹太人，不是希特勒干的，人希特勒被蒙蔽了，是被希姆莱蒙蔽了，被这个格林蒙蔽了，被这个底下的这些打手蒙蔽了，他自己并没有想去杀那么多人嘛，所以不是他的坏嘛，所以这种 argument 或者这种逻辑实际上是在某国也是存在的，大家也知道，所以这个斯大林就是这样的一个人，就是这也是为什么在二战的时候他刚开始他失败的这么惨，就是因为他的这个军队里面70%的将领全让他给枪毙了，大家也知道他后来没有反击能力，后来实际上在后来的这个二战的这个历史上跟踪就发现，实际上斯大林有足够多的间谍的信息已经很清楚的告诉已经得到的信息是非常清楚，说是俄罗斯不是俄罗斯纳粹德国要进攻苏联，但是斯大林根本不能就是斯大林这种独裁体制使他不能使不同的声音的这个底下的人不敢去给他汇报，就是大家知道斯大林是什么观点，斯大林说了我们跟这个纳粹德国是签互不侵犯了，所以我们没事，他自己只要一下这个决定跟大家也说他们不可能打我们，这个只要他说这句话，这一表态，手底下的人都知道这个斯大林呢是不喜欢听到反过来的声音，那所有这些其他的反过来的这种间谍回来的情报和其他信息已经明摆着的是这个纳粹德国要进攻了，都不敢给他看，然后好像有一个人给他看过，他就是往外一撇，这根本就不是什么，但是他没有得到那种把所有的信息都得到手里，这点和这个丘吉尔不一样，丘吉尔实际上他手下的人他最低的这种间谍的这种情报的官员都可以直接到丘吉尔那儿跟丘吉尔去进行辩论，就是说我认为你的不对，你现在的这个认为你观点不对，我可以是怎么样，这就是民主制度和专制制度的区别，而丘吉尔可以跟人辩论，有时候丘吉尔还开个玩笑什么，但是如果你要同样的方法去跟斯大林辩论，那基本是毫无例外你是死定了，他就是要你的脑袋，实际上斯大林有的时候开玩笑跟手下的人开玩笑，就是拿那个手指头在那脖子那儿那么一画，就说你是不是想矮一截啊，就是想把脑袋下边那一截给那上面那一截给去掉，想矮一截啊，就是这一话那对方一下就吓傻了，所以赶紧就是什么好听说什么，所以就在这种情况下使这个二战实际上一开始的打斯大林那么惨，上这个扯的稍微远一点，主要的原因就是斯大林听不进去
反对意见，或者说不，没有人敢给他上反对意见的这什么。同样的，在他搞的大饥荒，搞的这什么，那么多惨剧悲剧发生，没有人敢给他上报说这个事儿发生了，他也没看见，所以就是造成这种悲剧。这个同样希特勒也是一样，也是碰到类似的东西，就是不能听到反对意见。但希特勒不像斯大林那样，你一反对我就把你干掉，而希特勒是根本就不听，所以我就根本就是你们这根本就是瞎扯淡，然后就完了。我认为是什么就是什么。其实呢，斯大林搞这个大跃进，就是他声称说是第一个五年计划，他把工业的这个生产值提高了五倍，后来别人说仔细查了一下是提高了，但是远远不到五倍。这里就很多浮夸，就是那种虚报，他底下的人在虚报这个东西。所以他就是一直在从这个二几年二八二九年就开始搞这个大跃进，就是工业大跃进，对吧？然后这么一直搞到1941年二战开始，所以这他才把这个整个这个事情掉过头来，把所有的注意力全放在这个打仗上面。但是从这个到1941年战争前夕，实际上苏联的这个国民总产值实际上好像是比1913年呢是提高了，就是比这个布尔什维克掌权以前好像提高了70%还是多少，还就是不到一倍吧。但是呢，就过了这么20多年，但实际上人民生活水平呢反倒下降了。就是说老百姓的生活水平实际上是1941年的，就是这二战开战前夕的老百姓的生活水平反倒低于1913年。1913年实际上布尔什维克还没掌权呢，就是这一点上和这个希特勒也很像。因为希特勒的rearmament， 就是这种军事化，就是从他掌权1933年掌权，希特勒1933年掌权到这个1939年开战以前，他这大量的钱全花在军事上，然后他国民总产值也失业率降低，老百姓都有工作，国民总产值也提高，他实际上提高都是那军事化，而老百姓的生活呢实际上反倒还下降了。实际上这个德国在二战开战前，实际上他的老百姓的生活水平好像是就是人均总产值也低于美国，低于英国很多。同时呢，老百姓的生活水平实际上是非常低的，和美国和英国就根本没法比，就是德国当时的那个老百姓生活水平，尽管他的军事开发很快。所以这一点斯大林和希特勒很像，就是他斯大林当时是还没有开二战前是大搞军工业，希特勒是大搞军事，然后都是国民总产值有很大的提升，但是老百姓实际上变得更穷，就是国富民穷了。